节目里老说要换车换车，换了吗？换了呀。什么车？不说，咱下去直接看看去。我给你三个提示 啊，第一 SUV， 第二高品质，第三高颜值。有吧？好眼力，好眼力，没错，就是它。三，嗯，不到四十，裸车价能拿下。四十多万，在这个级别里值吗？我跟你说，绝对值。哎，这样吧，我们开着它，看大家对它感觉如何。行，如果大家都说好呢，你请我吃饭。我请你吃饭。行吗？走。行行行，走。可以耽误您点时间吧，然后我们有一个街坊是聊聊车，不知道二位对车感不感兴趣？还行还行。您觉得好不好看？挺酷的。好酷呀！哎，这个好酷。座椅好像比我那个车要好一些。你看看这内饰喜不喜欢？嗯，很大气嘛。那我觉得白色我还女孩应该还行。灯挺时尚。那有没有兴趣去车里看？嗯，可以可以。别紧张，别紧张，是吧？咱刚看完外观，现在到车里来坐一坐，看看内饰，是不是觉得我们像坏人？没有。应该怎么称呼你啊？我姓钟，你们可以叫我小云。小云。对。嗨。好甜，哎，这个好舒服呀！是腰部支撑吗？这感觉撑着您的腰。我喜欢这个磨砂的设计。啊、不老吧？不会呀，我觉得老气的是那种亮面的，你知道吗？哎，正好掉头的时候，正好您看看这个，我这个屏幕这个清晰度。它是有那个广角的是吗？对，有一广角，你看这。还有雷达、啊。对。雷达。这个。哎，这是什么？它是有一些氛围灯的。对吧？而且这个是灯呀，对，这是灯，而且颜色也可以变哦。哎，这个全景天窗感觉挺好的啊。这边还是能那个无线充电，对，手机无线充电。我想驾驶一下，然后那个试一下这个动力方面看怎么样。可以变换这种驾驶模式，对，是可以变换的。咱们现在是什么模式？咱们是普通模式啊、哦，普通模式，均衡模式可以，我帮您切换一下，您、切换到运动模式，屏幕都会变颜色。现在是对，这是经济模式。你别说啊，在副驾上看一个男的开着宝马，感觉还挺帅的。外边那个这个外观有一些，我觉得有一些改良以外，它这个。里边我发现它这个屏更立体的，这个屏多媒体，我就觉得特别流畅，不像一般的车，对它卡，哎，这怎么？我没碰它就动。对，因为这儿有个，你看它出来一个圈儿、哎，你是可以用手势去控制它的。哎，你听，音量在增大。靠，听见了。哎，这挺好玩的。对，而且你有没有感觉它这样是有助于您驾驶的？所以您最关注的一个点是什么？应该对于宝马来说，应该还是操控吧。操控，对它的操控，因为一直不是很强嘛，所以看看这次有没有更好。来，先说一下，今天我们试驾的车型是28i的，然后动力是224马力的那一款。刚才我试了一下，就是刚起步的时候啊，我踩一脚油，它没怎么动，然后深踩才能起来。嗯，然后等咱们刚才速度起来了之后，我再不用那么深的踩，它就已经能出去了。那就是初段比较有力啊，对那种感觉，对，没错，非常德系。对，先给外观打个分吧。感觉它的就是车型还挺大的，它前脸跟那个叉五特别像，它是新款改的这个车，4.5，四分吧，我给4，外观4.5，4.9，4.8吧，4.5分呗。OK， 这是外观，那内饰呢？挺有心思的，我觉得它这个实际上是有物理的东西在这儿，它很多元素都有 X 那个设计在里面。喜欢它这个座椅的这个设计，这还有后边的这个单独的空调，内饰5分，4.5分。嗯，也给个4分吧，4.3吧，4.5吧。空间呢？感觉这个就是去一趟长途旅行都没问题。那就挺大的了，这个已经。4.8，4分，5分吧，我觉得也4.5分。4.5吧，4分吧，4分。动力操控，动力到5分了。以我刚才看，我觉得这个不给5分就不给满分就不合适了，我觉得。哎，一天还挺累，结束了。嗯，但是我跟你说，今天我把所有受访人的分都记了一下。嗯，大分共是20个人，然后综合得分4.56分，挺高啊。
但是我感觉这个分应该跟其他期的全民捞车的车型比应该也算很高的了。而且我发现最满意大家是对它的动力跟操控还是最满意的啊，提的人最多。怎么样，我眼光不错吧？输了吧？怎么着，请我吃什么呀？吃饭去啊。你想吃什么？你说。嗯，小龙虾吧。走吧。那走了啊。你不说。走走走，小龙虾。满分五分，满分五分。对，您猜出来是什么车型吗？宝马叉三吧。为什么一眼能看出来是？我开宝马的呀，我开的叉一啊，这是我老妈开的。